讲俗语，睡俗语，俗语睡不尽。今日要讲俗语是准时困下去，较赢食药保元气。意思是半暝若是讲困下去，咱身体器官经过充分的休困了后，功能就会正常，人就会健康，精气神十足。也就是讲，困眠的功效比食补药效果较好。若是像花莲乡亲或者石岐的叫声吵甲困袂去，迄就真无奈啊！依照台湾困眠医学会这个统计分析，台湾平均每10个人都有1个人有失眠的困扰，女性差不多是男性的2倍。依照星座专家的研究，天蝎座的人对着问题，就较因为想济来失眠；双鱼座的人只要有淡薄仔声，伊就困袂去；巨蟹座的人本来就高操烦，暗时较歹困。今日讲的俗语是：准时困下去，较赢食药保元气。